就是一口烧饼，鸭子没吃出来。探店货币多，真假厨子说，今儿消费862，店一房，五个菜一套鸭子842，我操，真他妈不便宜。看价格说实话啊，老二不比老大便宜。松鼠桂鱼，外焦里嫩，但是糖醋汁差一点点意思。276的松鼠桂鱼，2斤重，鱼还可以，这个口调的稍微差一点点，酸甜的比例有点太甜了。九转大肠，我操，108，九块，鲁菜代表菜了哦。九转大肠口感还好，味道有点薄，然后里边没有个底口，里边没味道。说白了，108，九块的九转大肠，嗯，是不是有点贵？宫保大虾球啊，118，比全聚德便宜80块钱，但是个头比全聚德得小啊。酸甜口炒菜中规中矩，一样，也是冷冻大虾仁。鸭子啊，这个焖炉的鸭子吃的和全聚德那个有区别，那个是酥，这个可能是脆。这个鸭子烤的比全聚德那个表皮烤的更狠，火大，但是它的油比全聚德那个大。238，这个鸭子能接受，但是说实话，这鸭子比全聚德小。它这鸭胸口那块酥皮单给了一个那个方式让你吃啊，咱尝一尝。面包中间是山楂糕，嗯，味道有真的有点怪，先是山楂糕的味道，然后是它这个面包的那种奶香味，最后是烤鸭还是有点油腻。它这是单给的这种小烧饼，夹着鸭子就有那个蒜碎，这个给了一点还得给叠了，太不方便了。就是一口烧饼，鸭子没吃出来。这个设计能吃饱。鸭肝冻，29块钱的一个鸭肝冻，口感很细，但是有点腥，带一点点的苦味，不好。这个鸭肝冻啊，为什么腥和苦？肝和胆本身就是挨着的，它就是最初步加工清理的时候弄得不好，胆弄破了，就苦了。你清洗的不干净，挑的不干净，它就带着那股腥味。鸭汤，连咸味都没有，真不如。嗯，那什么，全部吃下来性价比啊不及全聚德。另外这家店的烤鸭的水平跟全聚德相差真的挺大，烤鸭油腻，然后很腥，鸭肉很干，它加工技术有一点点的问题。所有炒菜普普通通，北京市面上家常菜的做法，它的消费水平可比全聚德高。在北京烤鸭店里边啊，普普通通能吃，但是没特色，不推荐。